第135章，唐耀华的代价。孙健是个非常认真的人，这让我们网站的交付暴露了一些问题。实际上这个一知网很冷门，我们的开发人员在很多细节上没有办法做到专业，因此想一次性交付搞好还是蛮有难度。我们就网站的问题沟通了1个多小时，问题基本上都理清了。然后孙健又带我参观他们的厂，实话讲我对这个厂还有些好奇心。孙健带着我参观他们的一些新研发，主要都是针对残疾人的。他跟我讲，移植生产目前只是他们的一方面业务，这方面他们的专利很成熟，生产出的产品比较畅销，不仅国内客户有需求，国外的很多客户都向他们下订单。他说最有前途的设备还是康复的设备，比如有些人遭遇意外之后双腿残废了，需要借助设备康复，还有一些人脑部受伤之后失去意识，也需要器械助力康复。这一块设备最有前景，也最难研发，但是唐耀华在这一块投入很多，目前也有产品进入试验阶段了。如果不是公司近期遇到了问题，可能相关的产品都推出来了。反正对这些情况我也不是很懂，我只是觉得孙健这个人很不错，比较对我的脾胃，他属于那种特别钻技术的人，很实在憨厚。我离开耀华医疗的时候，他送我到厂门口，他跟我讲，陈斌，你之前说要辞工去跟那个什么黄总，我觉得你还可以再慎重考虑一下，你那样选择可能短时间内收入会增长，但是你的事业的长远发展必然受消极影响，我觉得得不偿失。你还年轻，只有24岁，你现在的收入已经让很多同龄人羡慕了，沿着你目前的这条路一直走，肯定能节节高升，你又何必在这个时候去选择急功近利呢？我道，是的，这事儿还没有决定呢，我一定再好好斟酌。我嘴巴上这么说，心中却想，孙健还是太嫩了，关键是他来深圳的时间太短了，根本就还没有了解这座城市。我以前和孙健何其相似，我还记得第一次见郑小军的时候，苏雪娇让我喊郑小军君姐，我都嫌丢人。但是现在呢，别人说我急功近利也好，说我没有底线也罢，我是怎么变成这样的呢？也是一点点的蜕变的。我回到公司，高燕给我打电话说晚上一起吃饭，我问是不是有什么事儿，一定要有什么事儿吗？想找你喝酒行不行？我听高燕的语气不太好，连忙说行。我意识到高燕可能已经知道了我准备离职的事情，也许马从静跟他通过气了。我想待会儿他倘若问我，我该怎么跟他说这事儿呢？让我没有料到的是，高燕跟我喝酒并没有提我离职的事情，酒喝半酣，他忽然问我，陈斌，你那个老乡都亿万富翁了，他怎么忽然就那么想不开呢？我愣了一下，道，高总，什么情况啊？我哪个老乡啊？高燕道，你没有看今天深圳新闻吗？有人在深圳南山 XX 大厦坠楼，就是那个叫唐耀华的，你不是给他做了一个行业网站吗？什么一知网来的啊？我惊呆了，我几乎是从椅子上蹦了起来，我瞪大眼睛盯着高燕，道，高总，你不要开玩笑啊，这怎么可能？不可能啊！高燕道，你还不知道这事儿？我以为你早知道了呢，你去网上看看嘛，消息都已经满天飞了。我们喝酒的旁边就有一家网吧，我开机的时候手都在抖，开机之后打开深圳本地的论坛，看到最上面一条就是触目惊心的新闻，耀华医疗董事长唐耀华于南山区坠楼身亡。看到这条消息，我完全傻掉了。就在1天之前，我和他见过面，吃过饭，聊过天，他的言谈举止，他的音容形象就在我脑海里面像放电影似的浮现。我不敢相信这是真的，但是这种新闻不可能假，也假不了。他是我在深圳的老乡，我非常不喜欢的一个人。我和唐耀华谈不上有任何的交情，但是这个人现在死了，我的心中却非常的难受，那种难受不能用言语表达，就像是肠子被沾上了灰一般。我看外面的天，看外面妖娆的夜色，觉得这一切美丽都变成了黑白2种颜色。我忽然想到，他昨天跟我讲，他要保住厂子需要付出代价，他问我值不得付出代价。那个时候我说值得，因为在深圳你一无所有了，就意味着你一切都完蛋了，能保住厂子，付出什么代价都不为过。但是我万万没有想过，唐耀华口中所谓的代价竟然是他的一条命。我现在回想当时的情形，觉得自己像个杀人的凶手。在深圳这个地方，钱很重要，但是钱比命更重要吗？如果让我来选择，我肯定选择要命啊，因为生命没有了，钱有什么用呢？但是唐耀华却没有那么选择，他选择了钱。一念及此，我毛骨悚然。我突然想到了自己来深圳之后一天天的蜕变，我从刚开始的矜持和设底线，慢慢的迷失的自我。我曾经发过誓，这一辈子无论怎么样我都不会给黄海山做事，不会做他的手下，但是这个誓言1年都没有坚持。黄海山只是稍微用点手段，我就破防了。我那天觉得自己就像个婊子一样，但是他妈的明知自己像个婊子，却还是无动于衷。我麻木到了什么程度呢？我想有一天我会不会也变得跟唐耀华一样，我会把命都搏出去呢？假如有一天我也站在某某大厦上面一跃而下，那好像也不是不可能的事情。我被自己的念头给吓住了，脸色非常的难看。高燕问我怎么了，我说没什么，
我说唐耀华毕竟是我的老乡，他就这么走了，我心里难受。高燕道，你不是说唐耀华这个人全是套路，一肚子都是坏水吗？这样一个人走了，你也难受。我看着高燕，嘴唇先动，竟然不知道怎么讲。高燕讲的对，我不喜欢唐耀华，这个人全是套路，全是诡计。但是我现在想我自己是不是也全是套路呢？我他妈为了签单，为了搞钱，玩的套路还少吗？我他妈又算个什么东西？